主陪玫瑰人聊了许久，这天儿都快暗了。是啊，这入冬了，天黑的就是早。是啊，幸好我们从园子里走，接大哥也能快一些。什么声音？主儿，有人落水了，怎么办啊？你赶紧去救啊！这。你再往前照照灯。主儿啊，是莲心，小心点儿。莲心，快把水拍出来。出来了。莲心，仙妃娘娘，难说话就好了。主儿，奴才居请太医。你糊涂啊！这儿离养性斋最近，这个时候不会有什么人过去。你去生火烤着，快去。这世之，你去上书房接永璜，这事儿跟谁都不要提。是。小心，来。三宝，你去近旁守着。这，你去给莲心找一套替换的衣裳。是。怎么会去寻死？奴婢不是寻死，是失足。奴婢只是失足。三宝，你去近旁守着。这，你去给莲心找一套替换的衣裳。是。怎么会去寻死？奴婢不是寻死，是失足。奴婢只是失足。失足落水的人会叫救命，你却无声无息。宫女自戕是重罪，也会连累家人。你还有丈夫王清呢。要是我死了，能拖上王清一起下地狱，我一定会。五房的叫声果真是你啊！从我被配给王清那天起，我的日子就完了。白天是皇后跟前得脸的大宫女，是副总管太监的妻房，看着有脸面，可是背后却不知道怎么被人编排讥讽。阿若说的话，本宫替他向人谢罪，他也受了教训，再也不敢了。比起我夜里受的罪，这些根本都不算什么。一到夜里，王清他简直不是人，他是禽兽。他打的？他岂止打我，他咬我，拿针扎我，百般羞辱我。他这般对你，为何要向皇后娘娘求娶你？
因为他需要一个女人，一个白天可以给他体面，晚上可以任他折磨的女人。幸妃娘娘，这样的日子，你知道我是怎么熬过来的吗？你为何不禀告皇后娘娘？没有的，皇后娘娘把我嫁给王钦，就是为了探知皇上的心意，给自己保障，也为二个铺路，为了让我报恩听话，是皇后母家的人在照顾我孤爱的弟弟妹妹。如果皇后娘娘知道我和王钦是这般相处，她怎可和王钦撕破脸拆散未婚救我？我一个奴婢算什么？她根本不会帮我，我实在活不下去了。不能自强，失足落水总可以吧？我一死，谁也不能为难我弟弟妹妹了。可是莲心，你要是一死，皇后母家觉得你家人无用，或许就不会再照管了。王钦要是恼羞成怒，也未必会放了你的家人。我只是一个宫女，能有什么办法？本宫帮你，本宫帮你。奴婢多谢贤妃娘娘。只是凡事都要等个时机，你且忍着，跟往常一样过日子。等时机到了，事情自然就成了。多谢贤妃娘娘，奴婢若能脱得苦海，一定拿性命报答。主儿，奴婢特地挑了一件和莲心姑娘今日穿着相似的衣裳，换上干净衣服，跟没事人一样，回长春宫去。奴婢多谢贤妃娘娘。怀着孩子，让你吃了不少苦，委屈你了。臣妾有幸怀上皇上登基后的第一个孩子，这是何等福气！臣妾再苦也值得。太医院呈文说，你的产期在春天，朕叮嘱皇后了，让她多多照应你。多谢皇上，等龙胎一落地，臣妾也就安心了。皇后体恤你，说冬日天寒，免了你成婚定省。这是朕登基后的第一个孩子，你要好好养着，母子平安。都还不知男女，皇上就认定是个阿哥了。是男是女，朕都喜欢，不过最好是阿哥。又不舒服了？太医说，臣妾怀着龙胎，偶有不适。主儿，该用小食了。这碗青鱼羹是用姜醋烧的，最是开胃，您尝尝。还是那么爱吃鱼啊？纯嫔娘娘说了，这样孩子才聪明呢。好，醉起疗泡了，朕喂你吧。素烈，玫瑰人怀胎8月，接生姥姥备好了吗？内务府已经挑了人了，过几日就会送到永和宫。这按规矩，接生姥姥要备在永和宫上夜守喜。另外，你也让太医候着，以备不时之需。是。玫瑰人到底是有福气啊，娘家没人，还有皇后娘娘看顾。皇上有多看重玫瑰人这一胎，你和本宫都知道。可玫瑰人现在生男生女还是未知数呢。再说了，她成天3病2痛的，不像是有福气的样子。皇后娘娘真是辛苦了，到了腊月又要忙着年节之事，又要忙着照顾玫瑰人。幸好有你伶俐，能替本宫打下手。宜贵人，你怎么了？皇后娘娘恕罪，贵妃娘娘恕罪，臣妾失礼了。
主儿，你看多可爱。虽说现在还不知男女，但内务府送来的衣裳都是男孩居多，连玩具都是马、老虎啊什么的。皇上盼着要个阿哥，内务府还不揣摩皇上的心意。那若是个公主，岂不是很让皇上失望？公主也好，贴心。公主有什么好的？太后就亏在没有自己亲生的儿子。主，您就想点开心的事情。内务府已经命内阁拟定名字，给皇上过目择选了。皇上真是心机。一个肚兜也值得费那么大劲儿啊！这是臣妾送给玫瑰人孩子的，贴身的物件更得仔细些。项丽都是生了孩子以后，内务府让内阁拟了名字来看，这回怎么送来的这么早？内务府的人会看眼色，知道朕特别重视这个孩子，于是请内阁拟了几个名字。如意，你过来替朕看看。是。这阿哥的名字有3个，永字辈，从玉旁，永成、永熙、永觉。公主的名字呢有2个，景宁、景富。你觉得哪个好？皇上这话不应该是去问玫瑰人吗？怎么倒问起臣妾了？将来啊，你也是要做额娘的，到时候有了咱们的孩子，朕也让你给孩子起名字。皇上惯会笑话臣妾的。朕呢，原本也是想问玫瑰人的意思，可是她的身子一直不好，朕现在只希望她能平安生下孩子。皇上既然对玫瑰人的孩子颇具期许，那臣妾觉得永熙便是极好的。如果生的是公主，银和富都像是田静女儿家的名字。永熙，朕也觉得永熙这个名字极好。主儿，主儿，接生姥姥已经在偏殿住下了。青天剑也说准备来我们宫里选跑喜坑的吉位，还要在喜坑里撒放筷子、红绸子和金银八宝。为什么要做这些？这是好意头，是快生吉祥的意思。以前太后生公主也是这样。宫里规矩真多。规矩是一回事儿，皇上啊对您和龙胎上心，他们啊都想巴结您。皇上在哪儿歇着了？此刻已经在延禧宫了，要不主儿也早点歇歇。嗯，来，您慢点起。哎，主儿，主儿，主儿！皇上，永和宫来报，玫瑰人胎气互动，怕是要生了。什么？皇上去看看玫瑰人。走，陪朕去瞧瞧。是。怎么玫瑰人的叫声听起来特别凄厉啊？皇上过于忧虑了，女人生孩子不都这样？臣见过皇上。你都在这儿了，是不是玫瑰人不大好啊？皇上您请安心，早产1个月不是什么大事，只是胎儿还下不来，臣要开催产药了。好，你赶紧去，好好伺候，朕重重有赏。谢皇上。皇上万安。皇后娘娘安。皇上，臣妾听闻玫瑰人早产，就赶了过来。苏烈，多带些人进去伺候，好生照应着。是，皇上，皇后娘娘多带了2位接生姥姥来，都是极有经验的。快进去吧。
臣妾为了让玫瑰人顺利诞下龙胎，已让安华殿的师傅诵经祈福，保佑母子平安。皇后贤惠，一切辛苦了。皇上，这外头冷，咱们到偏殿候着吧。也好。皇上又不是第一次做阿玛了，还这般紧张啊？玫瑰人这胎要紧，莫名早产，朕总是放心不下。什么声音？应该是龙胎落地了吧？怎么哭声这么微弱？皇上，臣叩见皇上。姬若，玫瑰人和龙胎如何了？皇上，玫瑰人累得昏过去了，但是并无大碍，只是龙胎。龙胎怎么了？玫瑰人生的是一个小阿哥，但是天生有不足，生下不久便红了。怎么会？刚刚明明听到了小阿哥的哭声。王亲，奴才在，把孩子抱起来。这，还请皇上节哀。既然小阿哥去了，还是不堪为上。为什么？这。王亲，苏烈、索性，你们先出去候着，没有吩咐不得进来。是。把孩子抱过来。皇上，把孩子抱过来。皇上，您就是看见了，您就当什么都没看见。您要站得稳稳当当的，您还有千秋子孙呢。皇上，这孩子身形有异，即便生下来，也不能活长久。您不要太伤怀了。王亲，你安排下去，告诉所有的人，玫瑰人不幸生下的是个死胎，立刻葬了去。这，此事不得再有他人知晓。至于已经知道的，除了本宫、皇上和贤妃，就只有你王亲和齐太医了。奴才不可外泄。皇上，是玫瑰人无福，为您绵延子嗣，还请皇上节哀。但愿玫瑰人有幸，日后还能为皇家再续香火。皇后，你和贤妃去看看玫瑰人，朕累了。是。皇上操劳了一夜，是该休息了。此地有臣妾和贤妃照料，请皇上放心。是请皇上安心，皇后娘娘和臣妾一定会好好安慰玫瑰人的。
小阿哥，你赶紧找个好人家投胎吧，千万别！王公公这慌慌张张的是干什么啊？慧珠儿，这是什么？皇上让我……这是玫瑰人的小阿哥，刚出生就咽气儿了。怎么会这样？是玫瑰人，他没有这个福分。慧珠儿，您今晚上要是看见了什么，就当做什么都没看见，可千万不敢声张啊！本宫声张什么？是，那奴才替皇上办斋去了，奴才告退。娘娘。王公公刚刚抱着那孩子，玫瑰人的孩子没了。永和宫自然一片哀戚，咱们先回宫吧。回宫吧，没了也好，一了百了。你们谁把我的孩子抱走了？还给我！身体要紧，别太伤心了。皇后娘娘，他们勒拦着臣妾，不让臣妾见自己的孩子。皇后娘娘，孩子怎么了？玫瑰人，你要节哀啊！孩子生下来就没了。皇上已经吩咐安葬了。不可能！出生的时候我还听见他在哭呢。你确实没听错，孩子生下来是哭了2声，可是实在是天生体弱，很快便没了气息。其他医师想救，也来不及啊！怎么会呢？怎么会这么快就安葬了？我连他的面都没见呢！玫瑰人，皇上也是担心你见了孩子过于伤心。你们当时都在玫瑰人身边，你们告诉玫瑰人，是不是如此？是，皇后娘娘说的是，还请玫瑰人节哀。玫瑰人，请安华殿的师傅诵经超度吧，可以让孩子早登极乐。皇后娘娘，你好歹告诉臣妾，但是呢，是你。是个小阿哥，你不要太伤心了。贤妃说的对，是要请安华殿的师傅诵经超度。你们也仔细听好了，这些日子，玫瑰人要补养身子，不宜走动见风，不许任何人来打扰玫瑰人休养。是。生下来就是个死胎。是，皇上忌讳得很，这个玫瑰人真是没福啊！的确是没福。要是早产也就罢了，偏偏还白辛苦了一场。皇帝怎么说？皇上什么也没说，倒是皇后娘娘吩咐了，永和宫不许外人进入，让玫瑰人免了惊扰，可以安心休养。皇后这样处理也妥善。明儿把皇帝请来。是。皇帝，
谢皇娘。皇帝的精神不大好，一闭眼，总是想起那孩子，就惊醒了。哀家已经吩咐了安华殿，好好超度，让孩子安心上路。谢皇娘。你刚登基就出现这样的事情，也的确不吉利。唉，可梅贵人也可怜，听说连孩子都没看上一眼。如今这空月子还得做好，日后还可以为皇家诞育子嗣。皇娘有心关照梅贵人，儿子谢过。可这个时候，儿子无心再想其他。梅贵人的事情，哀家想问问你的意思，是否要查一查？这生产之事，就犹如在鬼门关转了一圈，而且梅贵人的身孕，一直都有皇后还有太医们的悉心照料，并无差错。所以这个时候，不要再扰乱人心了。也好。事儿总会过去的。皇帝，打起精神来，孩子总会再有的。哎，这个丝字好，不错呀，这个也好，笔触也越发有鼓励了。这二哥才多大呀？这一首词就写得有模有样的。小儿家乱写写罢了，难得这字写的还算端正，写的确实好。您看，二哥是皇后娘娘所生，所以自然天资聪慧，福泽深厚，不像有些人就是骄奢享福太过，才折了孩子的阳寿。事儿都过去了，不许再胡说。是。再者，梅贵人如今只是调养身子，等身子好了，孩子还是能再有的。可不是嘛，咱们皇上温柔多情的，保不齐梅贵人哪日再复宠，就又怀上了呢。宜贵人，你怎么不吃点儿？本宫瞧着你最近脸色也一直不大好。回皇后娘娘的话，臣妾这几日总觉得身子不适，连着几天夜里发虚汗，总也睡不好。一个人怎么突然身娇体弱起来了？上次也说身子难受，难不成还没好吗？贵妃和嘉贵人，你们先回去吧。宜贵人，你留下。赵姨太，去请太医来给宜贵人瞧瞧。这。嫔妾告退。快坐吧。你快给本宫说说，到底哪儿还不舒服？珠儿，该喝药了。素颜，你看穿上这件是不是更像小皇子了？珠儿，您再哭就伤着自个儿眼睛了。我哭与不哭，又有谁在意啊？这都半个月过去了，皇上没来，旁人也都没来一个。我是要被困在这永和宫了。等您身子好了，自然就能出去了啊。皇上怕是嫌弃我了。素颜，要不咱求求主子？主，您出不去，奴婢也是啊。
与其等主子，要不咱们自个儿想想法子。自个儿想法子。这外头的雪下个没完呢。算这日子，玫瑰人也该出月子了，可皇后一直不让她出永和宫。遇事的时候是这样的，落井下石的多，雪中送炭的少。不过，与其出来看人脸色，倒不如待在自己宫里清静些。也是。可皇上一直冷落着她，怪可怜的。有受宠的一日，必有失宠的一天。就算是想花红百日，哪里经得起这雪雨风霜啊？想通了，便好了。给皇额娘请安。给太后请安，太后万福金安。都起来吧。谢皇额娘。坐。前些日子雨雪不断，也免了你们往来请安了。今天皇帝皇后有心，带你们一起过来坐。皇帝，玫瑰人已经出了月子，怎么不见她来给哀家请安啊？皇额娘，玫瑰人伤心失意，是儿臣让她好好养息。过分伤心，那就是玫瑰人的不是了。孩子固然重要，但侍奉君上更为重要。皇额娘说的是。这段日子，皇帝郁郁寡欢，哀家看着真是焦心。皇后，你是六宫之主，宫中事固然要紧，但皇帝的一切总要为先。儿臣无能，不能使皇上开怀，所以这些日子也让各宫嫔妃随侍，贵妃和贤妃也多有伴驾。皇额娘若是不放心，可让内务府送来记档可查。若都是好好的，哀家还查什么记档啊？皇帝，你还年轻，你看看你的后妃，都还年轻着呢。即便是玫瑰人这一胎不顺，又何妨？身子养好了，很快就又会有孩子的。儿子多谢皇额娘宽心。皇额娘所言，儿臣铭记在心。不过今日，儿臣还有一事要禀告。宜贵人，皇额娘、皇上，宜贵人玉玺已经2个多月了。皇后所言可真？臣妾岂敢妄言。宜贵人怀有龙胎，这便是上天安排，以慰圣心。皇后娘娘怕出错，已经派了3、4位太医来请脉，臣妾的确已经怀有龙裔了。甚好，甚好。恭喜太后，恭喜皇上。好，好，当然是好事了。宜贵人之前就是侍奉皇后的，皇后自然是更欢喜。宜贵人为皇家开枝散叶，儿臣自然是欢喜。儿臣今晚想去安华殿进香祝祷，以答谢神恩。好。哪怕本宫再不喜欢你，可在子嗣上，我俩一样简单。难得贵妃与我有同病相怜之处。你有没有听说，玫瑰人的孩子不只是死胎那么简单？你看皇上这段时间都低落成那个样子，你难道没有发现什么异样吗？并无什么异样。
这是皇上登基后的第一个孩子，皇上也见过他，伤心罢了。再伤心也缓得过来，再加上旧情，皇上不至于对玫瑰人芥蒂至此。这中间肯定还有什么别的缘故吧？这我真是不知道。本宫怎么听说，皇上命安华殿的大师在永和宫诵经1月，祈福超度，是因为玫瑰人生的孩子深信有意。贵妃娘娘，借一步说话。你从哪儿听来的这些无稽之谈？本宫也是听了一耳朵闲话，顺嘴说给你。那夜你也在永和宫，知道什么却不愿意告诉本宫，倒便罢了。那夜在永和宫，我能做的就只能是安慰皇上和玫瑰人，并没有无稽之事。而且皇上在意此事，贵妃娘娘也不要乱说。不是本宫说的，那也小心为好。我先告退了。那夜在王亲那儿，连你我都看到一耳。你说玫瑰人的孩子，贤妃看清楚了没有？皇上和皇后娘娘不让说，贤妃自然是要谨守口风的。哼，看着恭谨，其实心里想什么却不知道了。阿若，最近宫里进进出出的，有听到什么闲话吗？宫里最不缺闲话了，比犄角旮旯的蛇虫鼠蚁都多。有关于永和宫的吗？那自然是最多了。有说玫瑰人是怎么魅惑皇上得宠的，怎么怀着孩子的时候屡见异象，还有说那孩子是玫瑰人自缢了。自缢了？仔仔细细叮嘱过你们，要你们好生看顾着。如今竟出了这样的大事，你们不好好伺候着玫瑰人，由着她伤心胡闹，本宫非要好好处置了你们才是。皇后娘娘恕罪，皇后娘娘恕罪。回皇后娘娘，我们主儿一直心绪不定，夜里还惊梦连连。今儿午后本是要打算午睡的，可是他打发了奴才们出去，奴婢在外头不放心，而且听到了凳子落地的声音，连忙闯进来看，主儿竟然自己挂在梁上了。可是为了孩子的事想不开。你有什么想不开，你尽管跟正和皇后说。嫔妃自强是大罪，你怎可轻易损害自己的性命？皇上不就是怕臣妾和别人说话知道了什么吗？所以皇后娘娘才把臣妾关在这里，不让见人。臣妾自知命薄如纸，皇上就让臣妾去死罢了。荒唐！皇上别生气，要是臣妾是玫瑰人，肯定也是想不开的。听了那么多的流言，好好的孩子没了就罢了，还要被别人传成是不祥妖孽，哪个额娘能受得了啊？你从哪儿听来这等荤话？现在满宫私底下传的到处都是呢。皇上，我求你告诉臣妾一句实话，臣妾的孩子到底是不是妖孽？所以您才会厌恶臣妾，都不来看臣妾一眼。皇上，玫瑰人，皇上，你别听信这等胡话。朕不来看你，是想让你安心静养。扶他起来。臣妾哪里还能养得好身体呀？皇上，您连那孩子的面都不让臣妾看一眼，是不是？那传言是真的啊？王钦，奴才在。你立刻去彻查是谁在宫中胡言乱语、散布谣言。一旦查到，
立刻送到慎刑司发落。奴才遵旨，奴才即刻去办。玫瑰人，你该听皇上的话，安心养好身子。孩子还会再有的。我的孩子。皇上，臣妾有一言，不知当讲不当讲。你这么问，就是自己想说。玫瑰人既然生下了那样的孩子，又寻死觅活的，怕是冲撞了什么？什么那样的孩子？玫瑰人的孩子就是生下来夭折了。你别乱听，也别再胡说八道。可是，死态终究不吉利，有碍于大清祥瑞。现在宜贵人也遇袭了，要是影响到他腹中的胎儿，那便不好了。你想说什么？玫瑰人这般恣意胡闹，置皇上于何地？置皇家法度于何地？臣妾想着，他既然想去见他的孩子，要不就成全他吧。宫中又不是第一次有孩子早夭，如何干系到旁人？再说玫瑰人自缢是因为听了流言害怕，一时糊涂，如今不是清醒了吗？贤妃这话倒说得轻巧，万一哪天我俩有幸遇袭，受了玫瑰人的影响，不能顺利诞下龙胎，难道你也要学玫瑰人一般恣意吗？好了，少些口舌。落花醉了梅园，恍若人生是初见。青丝染了双眼，携手功夫真是万千。心事褪了红叶，眼前相思已凌乱。泪光藏了誓言，相约一生何曾改变？花开生烟花易残，谁在拨琴弦啊？寂寥深处人已散，独自唱离歌啊。暮色迟迟春未晚，人已入梦空嗟叹，任他似水流年。岁月分不清何处是归期，恨不知心底